我是做生物研究的，从古生物化石转换到医药研究，没想到又跟航天飞行沾了边儿。2007年，我们团队研发的抗体新药和美国航天局 NASA 合作，把24只用作实验的小鼠送上航天飞机奋进号，进入国际太空站。这是用于肌肉萎缩的新药，宇航员和我们一样的期待结果。因为在太空失重，肌肉退化是宇航员最大的挑战。那次的航天代号是 STS-118，印在了我们的制服上，从此就和航天飞机奋进号结下了缘分。2012年，奋进号退役，进入了洛杉矶的博览公园安家落户。而我的化石情节不解，一直在博览公园的自然历史博物馆做义工。洛杉矶地区的大型企业都肩负着优化社区的责任，他们不但赞助周边的科教文事业，而且鼓励员工给非营利机构捐赠。公司跟随员工同款捐赠，如果员工付出劳力，那么每1小时的义工，公司付捐$15。就是说，你出力，我出钱，这样鼓励员工长期为社区做贡献。掰指头一算，我在洛杉矶自然历史博物馆做义工已经有20多年了。从1980年代开始到2011年 ，NASA 建造了5架航天飞机：哥伦比亚号、挑战号、发现号、亚特兰蒂斯号和最后的奋进号。他们前后30余年升天135次。挑战号在1986年发射后不到1分钟，在空中爆炸，7名宇航员瞬间丧生。当时我在中部读书，航天系大楼的门前是希腊神话中伊卡洛斯的雕像，他从天上掉下来。神话里，他的翅膀是用蜡糊成的羽毛，不耐高温。父亲警告他不要飞得太高，否则要被太阳融化。而年轻的伊卡洛斯因为初次飞行的喜悦，忘记了父亲的警告，越飞越高，靠近太阳。蜡做的翅膀融化了，他从天上掉下来，在海中溺亡。航天系的门口放这样的雕像，对当时年轻的我是很大的震惊，科学世界观从此改变。还记得挑战者失事的那一天，那位从来都是嬉笑生趣的美国学生闯进教室，惊呼着挑战号爆炸了。我们都拥到西办公室的那个小小的电视前，一遍一遍地看着新闻直播，许多同学痛哭流泪。那时我真正体会了，大事小事都要抗议政府的美国人是如此的爱国。如今航天飞机已经全部退役，代之而起的是宇宙飞船，是星链。今天的成功是站在先烈的肩膀上取得的，他们一直引导着今天的成功。5架航天飞机坠毁了2架，剩下的亚特兰蒂斯号放在肯尼迪航天中心展出，发现号在首都斯密索尼下属的国家航天博物馆展览。加州人何其有幸，得到了奋进号在洛杉矶科学中心安家落户。奋进号当时用波音747特别改装的运输飞机运到洛杉矶国际机场。航天飞机曾经时速高达3万公里，然而从国际机场前往博览公园，这最后短短的19公里，竟然走了3天之久。这是因为路途中要经过市区，要清理数以千计的树木、交通灯、电线杆、停车计时表和其他小型建筑。当时的许诺是，砍倒1棵树就要补种3棵。成千上万的居民走向街头，真正的万人空巷，日以继夜。
观看奋进号被运进博物馆的过程。劳苦功高的奋进号1992年开始服役，完成了25次太空任务，这包括携带我们的实验小鼠的 STS-118 航程。STS-118 是飞到国际空间站的任务代号。当时我们的肌肉药研团队的8个成员分成2组，一组去佛罗里达的肯尼迪航天中心完成小鼠的分组给药这一系列事先准备，另一组在加州的爱德华兹空军基地等待，预防飞机着陆时加州的天气不好，要在加州降落。所有的安排都要有2手准备。2007年8月8日是我们难忘的日子。奋进号载着7名宇航员从肯尼迪顺利升空，其中包括美国首位教师宇航员 Barbara Morgan。我们的小鼠在天上过得怎么样？头2天他们就是晃悠，抓牢固定，后来放松了，开始舔洗皮毛，再后来就飞旋起来。8月21日，佛州天气良好，奋进号在肯尼迪航天中心成功着陆，这才是我们工作的开始。天上的2组小鼠，一组做治疗，一组做对比，地面还有同样的2组，要量体重、抽血、解剖，各种器官包括皮毛都有不同的科研组织事先预定，连粪便都不能浪费。我负责肌肉的染色组织分析，不出所料，治疗组的肌肉在失重状态下不但没有降低，反而有升值。组织切片是没有颜色的，染色是为了更清楚地观察组织的结构，不同的需要用不同的染色。最常见的是 H&E 苏木蓝和怡红染色。苏木使得细胞核内的核酸呈蓝紫色，这样就能看到细胞核。怡红把细胞基质中的成分染成红色。这个3色染色是为了观察肌肉纤维化的状态。鲜艳的淡蓝色，要看到肌肉里残留的疤痕，就要用抗体染色，它呈现棕色。而要分辨1型和2型肌肉细胞，就要做这种特殊的黑白染色。想要看到干细胞吗？那就要做更复杂的抗体荧光染色。干细胞潜伏在机体的各种器官里，受到病痛创伤或者药物刺激，就会激活它们的生长。没错，这是我为《细胞》杂志做的封面。我们团队的研究成为这个一流刊物的封面文章，但是最后它还是采用了专业科研画家的图像。回到奋进号， NASA 有一对著名的航天兄弟，同卵双胞胎马克·凯利和 Scott 凯利，2人体质超级棒，2人都有多次的航天经验。2011年，奋进号的最后一次飞行是马克·凯利指挥的。那一年还有一个大新闻，就是他的妻子，国会议员 Jeeves 在亚利桑那竞选的讲台上遭受枪击，受了重伤。妻子在医院的 ICU 里观看了马克·凯利升天飞行的全过程。这对双胞胎的故事太多了，有一件也许可以算作不幸。在医学研究上，他们的遗传基因基本是一样的，他们是最合适的人类对比的小白鼠。为研究太空环境对人体的长期影响， NASA 科研中心对 Scott 和马克进行了长达4年的对照研究。
2015年到2016年，50岁的 Scott 凯利在国际空间站停留了340天，创造了当时的太空生活最长纪录。而马克·凯利生活在地球上，那么一天一地能造成什么样的改变？通过太空补给船把 Scott 在空间站的血液、尿液、粪便样本送回地球，和马克作为对比，两人同时施打流感疫苗，也同时做认知测试。天上的 Scott 出现体重下降、颈动脉扩张，他的免疫系统迅速活跃起来，仿佛身体在细胞水平上受到了外界猛烈的攻击，使得身体处于高度戒备状态，全力抵御外界的威胁。有些指标在 Scott 返回地球的6个月内恢复到了以前的水平，但是仍然有一些指标，大概是7%左右，多年都没有恢复。对于地球生命而言，太空这样无氧、微重力、强辐射的极端环境，真可以叫做地狱。Scott 在后来的采访时说，频繁的定期采血和各种测验，长达4年，这让他非常的远见。但是怎么办呢？谁让我们俩这样合适？想想看，能完成这样的测验，真是需要宇航员般的意志。这项实验表明，长期的太空生存会对人体产生一系列致命的影响，包括视力下降、DNA 突变以及脑萎缩。当然，这项双胞胎天地隔离的实验样本数量实在是太少，只有2个人。最后的测验结果发表在科学杂志上，结论是，在太空待1年对人体有相当大的危害，但是不会危及生命。这就对未来更长期的可能的火星之旅提供了希望。在奋进号进入洛杉矶科学中心的典礼上，马克·凯利说，也许今天在这里观看的哪个少年，明天就会成为第1个登上火星的地球人。